大跳三阵舞，虽然动作有些卡卡，李昂上直播节目完全没有包。我不太跳舞，不太唱歌了。今天我现在整个人乐开了。跳舞不太行，没关系，毕竟你是奥运羽球金牌啊，靠着羽球游戏环节扳回一城。我自己的球拍，这是你打奥运有趣，奥运的带回来的。幸运球拍都派上用场，可见李昂这该死的胜负欲，胯下打球，下腰打球，杀起球来，金牌架势十足。今天是我的日子，拿饭吃，怕羽球，瞄准九宫格更是难不倒他。李昂配年终赛是李昂最后一舞，急流勇退，他也有话要说。一直都为了奥运嘛，就是上届奥运完之后，为了这一届奥运也准备了很久，然后整个身心灵其实也达到一个极限了嘛，我觉得就会觉得可以把最好的一面留给大家。传承交棒，李昂谈到搭档王麒麟，不忘吐槽大宝贝是迟到王。我搭第一班车来，然后他搭第二班车，然后前面比赛突然加速，他到比赛前一刻，快轮到你们了。不是，我们已经叫了，那个裁判也在问说啊，你搭档在哪里？我说我也不知道，在车上。最好的 partner 才能互相开玩笑。回到内心层面，李昂坦言人红是非多，被说爱钱最走心。李昂爱钱，我捐款捐很多，不要这样。这是有在做爱心的，捐的百万来着。哇，拍手一下。回馈金门，低调做善事，完全就是李昂 style。上节目直接当起情侣和事佬。男朋友他今天生日，然后要去出门吃大餐。然后就因为今天我们开直播，所以他希望可以抽到签名的。女友出来的话，我直接送他签名。啊，我的手不要为这种事纠结。连拿两面奥运金牌，李昂放下心中大石头，面对镜头侃侃而谈，粉丝福利给好给满。接下来转任国体大教授，继续栽培明日之星。进行文综报道。